这次我们要前往的是我们亚洲地区黑巫术最盛行的国家，到了那里做任何事情我们都要特别的谨慎小心。我相信这趟旅程将会为频道开启拍摄泰国宗教文化的全新章节。这次团队将带领大家深入了解泰国当地宗教文化。Jitang putri jitang nak kacahi pari tewan tepi yang mama meni cinda pencerah dan kasa kumang sasi. Kau, kita sekarang dah keluar dari sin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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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au, kita sekarang dah keluar dari sini.鬼哥对这种东西他比较不感兴趣，所以师姐准备了两个棺材给他，就是让他回去之后可以自己再 DIY 一下东西。他知道鬼哥东西太多装不满。那我们现在来的这一位师傅，他叫做阿赞江凯。这位师傅专门做一些巨人女神，早上有跟大家说，那现在时间已经来到了下午的4点多了，感觉又要变天了。那待会我们会拍摄一些这位师傅所做的一些法事。其实从这个门口看起来，就是你会发现师傅他们住的地方并不会特别的华丽，他们反而很喜欢让整个感觉就是自然一点，然后让人家觉得好亲近一点，所以说他们不会过多的装潢，不会说像一般的庙宇可能要有龙柱什么的，因为他们这个是阿赞师傅自己的住家兼法坛。我刚刚看到外面那一个，我也是一个人坐在那边。哪里？走我。进去看看这位师傅到底有什么魅力，为什么听说在台湾以及泰国都是相当火热的。师傅很随性哦，他都是这样子嚼着槟榔，很随性的，对，大辣辣的。那我们待会进去了就随性一点，随性不随便。对， OK， 走。师姐已经在里面了是不是？哦，师傅这边好多圣物哦，这样子哦，超多的。各位有看过这么大的佛牌吗？这是蛇路过，里面是一条小蛇。对，你看，小蛇路过在这。还有这个小蛇路过，这个比较清楚。哇，这超小的哎！蛇路过，师姐，他这个蛇路过是有什么功效吗？是招财吗？只要是路过都是招财，因为蛇会钻嘛，钻就很容易找财路。哦，对对，路过都很容易找财路。嗯，巨人女神她是夜叉一族，然后她主要是夺财，夺财为主，然后因为她就会去夺取人间的财物，所以她是招正偏财，正财偏财横财。通常去拜巨人女神的人，很常常就会彩卷，很容易就是中奖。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可以驱邪，因为他是夜叉嘛，可以去驱邪。有的人就说他可以躲官司啊这一块，有小人啊官司这一块都可以，就可以避开这样子。巨人女神是蛮特别的。然后师傅这边还有一个，师傅的宝宝都很可爱，这是周卧天神宝宝，周卧宝宝。周卧天神最特别的法门是幸运法门，就是他有人缘，然后也招财。师父有一个很大很大的周卧天神在这里。周卧他的形象一向是黑色的，因为他出生的时候是黑色的，所以生养他的那个国王跟皇后吓到就把他丢掉，丢掉的时候刚好被夜叉捡到，然后所以其实巨人女神就是我们讲的夜叉，就是其实是她的养母。巨人女神跟周卧其实是有这样的一个渊源存在。哎，我看到这里有蛇。对，就是蛇，蛇仙。蛇其实在泰国就代表招财，师傅会供生鸡蛋，生鸡蛋跟水这样子。
现在阿赞江凯师傅在帮我们做个人的巨人女神的符管，客制的那个巨人女神符管主要是可以招财，然后增加人缘，然后还有躲避小人，自己的名字还有出生年月日，然后师傅会念心法一边做，然后会有心法一直写进去，然后会加持7天，7天我们才会拿到这个符管，然后会帮客人包送回去。我们以前在这上边打毕业就忙过身体别搞手啊，哈有爷爷把钱来，爷爷把钱来，银行来嘛钱嘛，出纳来嘛钱嘛，那这个银行来嘛钱嘛。一直比说，佛王三马三菩提，为啥在那三不能说卡多了？各位徒儿，你多了什么三地？说话卡多，一大三摩三地的果，阿伽利果，阿依巴提果，落叶歪地板，晒瓜歪地板。歪地带兴帕，歪地带兴帕歪地板。嗯，这样子歪帕那里。啊，你这个人，他找到，仇魔慢，改变密。招财，还有小人变成你的好人。อิติปิโสภควัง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โธวิชชาจารณะสัมปันโนสุขะโตโลกวิทูนุตโรมสาติสวะคะโตตาธัมโมสันติตโกอกาลิโกเอหิปัสสโกโอปนิโกปัจจตังเวตัพพูยุหิติสุปฏิปันโนภะโตสาวกสังโฆสุปฏิปันโนภะโตสาวกสังโฆโอมณีจินตายะสังมิตาปยโยมังปะทันติเบขาสวะหะเยเยปัจฉะวะโยปัจฉะเงินทองและมาเทมาโชคลาภและมาเทมาอิติปิโสภควัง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โธวิชชาจารณะสัมปันโนสุขะโตโลกวิทูนุตโรมสาติสวะคะโตตาธัมโมสันติตโกอกาลิโกเอหิปัสสโกอะเยพกติดตัวนะเทวดาเห็นเทวดารักคนเห็นคนรักทั้งผู้หญิงทั้งผู้ชายเป็นมิตรศัตรูคนที่เป็นศัตรูกลับกลายเป็นมิตร谁是你的仇人变成你的好人人见人爱然后挡鬼防小人然后这个是招财人缘然后就算是仇人也会跟你变好小的话就是你去哪里可以背得起那大张的就是家里如果不和谐可以放在家里对对、师姐很适合你仇人很多不是不是这个就是不管是在情场事业对你都是如鱼得水他做完之后其实这个还在加持七天我才会拿到然后包可带这样任何一个生物都可以去补录好各位早安今天是我们在泰国的将近是最后一天了我们明天就要搭飞机回到台湾了那今天最后这个行程呢师姐带我们来跑龙坡本庙那龙坡本庙呢它这边的庙建地非常大听说在这个地方购买佛牌的话你可以买到非常多的老牌就是请供很多老牌都可以在这个龙坡本庙这边就可以找到那我们刚才在这边稍微逛了一下之后发现它这里的一些信众其实是非常的多是我们今天来的这个时间人有稍微比较少然后因为刚好也接近吃饭的时间所以说人也有变少不过这个风景大家一定会觉得大开眼界因为其实我们拍摄这么多的这种宗教性的节目那很难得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庙宇那待会师姐要先给我们介绍在泰国当地非常有名的放生就是说做功德这样子我们先请师姐给我们解说一下在泰国河很多在大庙旁边都有这种放生的这样的一个摊贩然后你可以综合就你可以譬如这个选几条这种选几条一桶50啊一桶100块这样子而且有放生像青蛙像这种放生青蛙一只5块一只10块这样子然后放生青蛙也可以放生像这种田螺拿了那个一桶之后你就到这个地方去放生放生完之后你就回向给自己的父母亲回向给自己的子女就看要回向给谁这样子然后这就是他们所谓的放生就是这样子刚才师姐非常专业跟我们解说了这么多关于放生的这个流程那既然来到当地了我们当然要体验一下宗教性的民俗风情我们就选择其中几种鱼那我们来前面的这个河边给它放生就是回向给自己的冤亲债主也可以或者是回向给自己的父母就是帮自己积一些功德百善孝为先啊至于放生我是觉得就是回向给自己的父母其实是最大的功德我来看一下有什么鱼有这种台湾都没看过这种就是都可以因为它都是淡水还是你要直接就是可能选一缸然后就整缸放掉啊选一缸然后整缸放掉这个我觉得不错它活动力很强我不知道它是什么鱼还蛮酷的偷沙的待会再偷沙的待会偷沙的对啊那边棒头沙特等一下老板好了之后我们先请老板帮我们把这个捞出来它这个鱼活动力好强哦鬼哥有没有发现跟我一样
你那个活动力抢的东西是要出来才抢，在里面是不抢的。你那个是虫哎、欸，本身人的活动力也很强，运动量大。全部包整个的，整个缸，看一下中分，看一下，活动力超强的。有没有可能他们知恩图报，然后长大之后又来台湾找我？你做梦应该会梦到他们。三哈九 ，OK OK， 三百五，哦，还蛮便宜的，嗯，不贵。提着小鱼儿，小鱼儿来，他们即将回到属于他们的大自然了。小心哦。看一下，下去喽。下去喽。回家吧。一二三，好，头家好嘞。我点了蹭你，你啊，你丢下去全部被大鱼吃掉哎、欸，那大鱼都把他们当成饲料了。赶快回向吧，回向给所有的频道观众，大家可以平安顺利。OK， 回向给各位，走吧。龙婆本庙最有名的大概就是老虎为首，龙婆本师父他当时在修行的时候，连老虎都会来听他讲经。这边是那个龙婆本师父今生，就是他过世之后今生不坏。这一次我们有一个公益捐的这个活动，这次公益捐的每个人的名字，他的出生年月日，然后还有他的姓名，还有他慈善捐款多少，就是会写在瓦片上面。盖庙的时候，其实这些瓦片就会在庙上，